大家好，我是山口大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来到之前来过的地方，看看这边生态有没有不一样，顺便试试其他的钓饵，看看咬口如何呢？好，咱们就开始开钓吧 ，Go！哎，先求开壶啊！来了来了，开壶了，西哥，西哥，小西哥。拜拜，终于这里的鱼都小小条，我冲啊冲啊，哦哦哦，飞啊飞啊，西哥，小小条，拜拜。终于那什么鱼，红猫，红猫，螳螂，拜拜。来换上苍蝇头毛钩，差点挂，泡过头了。
追苍蝇头毛哥了啊！西哥，这条比较大条一点。拜拜。上回来这里很多吉利无国语，现在目前为止都还没看到。对，哦，配哦配哦，哦，说吉利无锅鱼，难道就是你吗？有点像哦，哦，哎，无锅鱼哦，像哦，吉利无锅鱼。吉利无锅鱼，说着说着就来了。大条，吉利无锅鱼，拜拜。吉利无锅鱼，一直跟一直跟，后来就受不了了。
吸一口。体力无过于，拜拜。喂，哦，一枝花嘞，好大枝哦，一枝花，哦，凶的嘞。哦，一枝花，好大枝。好肥哦。看一下多大枝，13.5公分。哦，还不错，有分量哦。现在钓了几只西哥、红猫、吉利无锅鱼。之前来到这里，吉利无锅鱼还蛮多的，现在看起来数量有点变少了。好，今天的钓鱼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